我夫歸家的第2年，嫡姐做了贵妃，我被迫顶了她的婚事。谢脸待我不好，她嫌我嫁过人，嫌我在乡间长大，厌我粗鄙无知，处处不如嫡姐。她守着嫡姐小巷，我守着亡夫旧物，我们相安无事半载。直到那日我整理旧物，不慎掉落亡夫的画像，谢脸顺手捡起，却在瞥到上面的人时，瞬间白了脸。我急忙把那画像搶回来，见其完好无损，这才看向他。谢了。没成想他此刻脸色发白，正眼睛直勾勾盯着我。这是你的郎君？前夫。他猛地瞪大了眼，嗓音带着几分哆嗦。你不说他只是个猎户？世子什么意思？难道猎户就不配留画像了？前夫留的遗物极少，画像仅此这一张，還是我軟磨硬泡逼他才畫的。他滿臉震驚地盯着我，來回打量了幾眼，好像終於確定我不是在故意裝傻，這才冷笑出聲。你竟不知他是誰？你還以為他死了？怎麼？我沒聽太清，正想開口，只見他像想起了什麼，猛地撲上前，一把奪過畫像，直接丟進火盆裡，蒸完還順手添幾塊炭。等我回過神時，那畫卷已被燒掉一半。我狠瞪着他，炭火中，他好像長舒了一口氣，恢復成往日的冷漠。你既然是我妻子，還是別留其他男人的畫像為妙。我甩了謝臉一耳光，很反常。他沒跟我還手，而是帶着巴掌印進宮了。我清楚，他肯定是找我那嫡姐訴苦了。謝臉深愛嫡姐，全城皆知，嫡姐也對他有情。這原本是門極好的親事，但可惜皇帝南巡回京後，宮裡設宴，嫡姐隨母赴宴，彈了一首琵琶。堂堂天子竟當場看直了眼，定要封妃。傳言說嫡姐的琵琶彈得可謂人間絕響，惹得皇上心動。也有人講，皇上一看嫡姐的臉就入迷，因為這讓他想起了南巡時的舊愛。皇上封了嫡姐當貴妃，謝臉一腔深情成了笑話。聽到風聲，天子沉下臉，我爹極度世故，他趕緊先認蒐。皇上，謝世子兩情相悅的絕非貴妃娘娘，而是微臣的小女兒。皇上神色緩和了，謝臉也長舒口氣。自幼被扔在鄉下的我，總算是被接回府。只是他們沒料到，我早就嫁了人，還當了寡婦。其實我以前寄過信，只是沒人理會，杳無音信而已。我爹暴跳如雷，謝臉滿臉陰鬱，最終他依然答應娶我。為了嫡姐的名譽，婚禮辦得很隆重。當然了，謝臉的臉色也非常臭。成親當晚，他沒有幫我挑蓋頭，語氣冷若冰霜。老實當你的世子夫人，千萬別愛上我，更別指望會愛上你。夜風微涼，肚子咕叫，頭上的鳳冠也極重。我突然醒悟，原來丈夫不全是阿慈那樣的好，也有謝臉這般的。只可惜會疼我的那個郎君早就去世了。我掐滅最後一絲期盼。那一宿，他飲酒買醉，盯着嫡姐的畫像瞅了一宿。那一宿，我戴着紅蓋頭，乾巴巴坐一夜。第二天，我當着謝臉的面搬出前夫的骨灰罐，直言：世子安心，我絕不會貪圖你的感情。他呆愣片刻，聲音冰冷：如此便好。其實我撒謊了。阿慈在山上打獵時遇上猛獸，墜入深淵。我哪有他的骨灰？裡頭只是些灶灰罷了。他的心頭好在宮牆，我的意中人埋土裡。仔細算，還是他更走運些。我心裡泛酸。謝臉回房的時候，夜色已深，他又過來找我，呆呆地盯了我好半天後，你與你嫡姐長得確實像。我沒接茬，搞不懂他又在抽啥風。我跟嫡姐當然極像的，否則他絕不會明知我嫁過人，依然娶我。見我半天沒聲，他顯得有些局促，攥拳乾咳了一聲，從袖口摸出一盒點心遞給我。我記得你喜歡吃的，御賜的，你嘗嘗。我心底一顫，為杏仁酥。頭一回進宮拜見貴妃時，他的條案上放了足足4盤杏仁酥。我盯了半天，跟阿慈過日子的時候，他總會偷偷買給我吃。這玩意死貴，我捨不得，每次都是一邊罵一邊小口小口抿着吃。他摟着我笑，等着我，以後一定給你買很多杏仁酥，堆滿整個桌子。遺憾，我沒能等到。也許是我眼神太直白，謝臉絕丟面，發了極大的火氣。到底是從鄉下來的村姑，眼皮子淺，那是皇上賜給貴妃的，就算貴妃不想吃，也輪不到你。想到這，我把點心推了回去。世子回去吧，我早就吃不下了。再次是不歡而散。他走後，丫鬟嘆了聲氣：夫人，斯人已逝，日子總要往前走。世子有心求和，你又何苦把人往外推？我無言。謝臉向來看不起我，我是清楚的。看不上我長在農村，看不上我曾下嫁獵戶。每次聊起，總是一臉嫌惡。他卻不知，在鄉下跟阿慈過日子的半年裡，是我這生最開心的時光。吃過午飯，宮內來人傳旨，說貴妃要見我。我坐上入宮的馬車。自打上次拜會貴妃，
我已很長時間沒入宮。殿內深處，他正靠在軟墊上喝茶，幾案上還是4碟杏仁酥，原封未動。我閉上雙眼，垂手請安。過半晌，他擱下茶杯，嗤笑一聲：“昨天世子進宮，專門為你求去一盒杏仁酥，你可喜歡？”娘娘可能是聽錯了，那盒點心送到了老太君院子裡，老人家十分歡喜。貴妃微愣，臉上閃過一抹得意：“竟是這樣嗎？本宮還當是……”話畢掃了我一眼：“還跪着幹什麼？起來吧。”我並沒扯謊，謝琏生气離開，我便叫人拿去了老夫人那邊。他聊了很久，講起了與謝琏青梅竹馬的那些過往，聊起他為他寫詩畫畫，為他撫琴烹茶，講起他風度翩翩，講起他名滿天下。最終，他端正身姿，高高在上的望着我。孟言叔，要沒有我，你注定是一輩子都攀不上這般好的郎君的。他講得很對，因為生母乃罪臣之女，我打小扔在鄉下，沒人疼愛。若沒嫡姐，恐怕這輩子都無法重回孟家。大約燒完一炷香，他才揮手叫我走。太監通報，北魏進貢了幾匹好蜀錦，皇上邀您去選。他走得很急，滿臉透着高興，盯着他的背影，有幾分羨慕。出宮門之時，日頭正落，宮牆外當頭碰見了神色慌亂的謝琏。瞧見我，他雙目微閃，很快抓住我的胳膊：“誰准你進宮的？可曾碰到什麼人？”宛如審問犯人，目光銳利，透着股凶狠勁。我吃痛，甩開他：“撒手啊！”他微愣，像是察覺自己舉止有些失態，面色來回變換，撒開手，扭過頭，嗓音冷冰冰的：“往後沒有我的同意，絕不准進宮。”憑什麼？他扭過臉，表情驟冷，冷笑出聲音：“蠢成這副德行，進去丟人現眼嗎？”世子這話，理應去對你的好貴妃講。前腳剛被他的心奸蟲警告，後腳又遭他盤查，我又做錯了什麼？深深吸了口氣，強忍住眼裡的淚。他怔住，眼裡帶有幾分複雜，張嘴想要講什麼，撇了撇嘴，終究沒能出聲。過後幾日，謝琏仿佛是變了個人，不知是心存內疚還是為何，他不肯再跟我較勁了，只要得空便過來陪我，偶爾下下圍棋，偶爾一塊吃個飯，有時也會假正經的送過來一些女孩家偏愛的小玩意，就是不願我提到前夫。他以前沒這麼愛計較的，情緒好的時候，我們也會喝個爛醉，聊聊彼此的意中人。我罵他當丈夫失職，對我太差，他便笑我非他心頭摯愛。再後來聊起，他流露出輕蔑之色，也頂多是冷哼一聲：“一個低下的破打獵，也配讓你天天惦記？”不像如今一提到就立馬黑臉。這回他來時，我剛好在猜阿慈送我的一支銀簪，一轉眼瞧見謝琏站在屋門口，臉色黑沉沉的，不知站了多會。我發懵，他沉默半天，忽然發問：“他對你有那麼好，好到你到現在都忘不了？”“要是我以後待你个更好呢？”稍微想了下，我果斷摇搖頭：“那我也不會要你。”他面龐猛僵，腦門青筋直蹦，眉眼間壓抑着散不開的怒氣。他連人幾下，最後怒哼一聲，甩開袖子走了。謝琏發火了，接連幾天都不肯見我，也不准我出門，直到老太君過壽，他才沉着臉來接我。我們趕過去時，侯府早已是賓客如雲了。孟府家大業大，在京城極具威名，加上貴妃正受盛寵，眼下老太君辦壽宴，門口車水馬龍，十分熱鬧。拜見完老太君後，我便去找了二姐。剛回孟府，只有二姐對我最貼心。自從出嫁後，聯繫少了很多。偏廳裡，我跟二姐聊些女紅刺繡，謝琏跟二姐夫寒暄品茶。沒聊多久，院門外傳來一陣雜音，找下人打聽才明白，貴妃娘娘到了。傳話的家丁激動得連話都說不清。皇上陪着娘娘一塊兒來的。什麼？皇上也到了？謝琏猛地竄起身，是，沒看錯。二姐長嘆了一口氣，好像有幾分羨慕。皇上對大姐可真貼心，連這種日子都願意來。走吧，三妹，咱們倆也去看看。講完就要拽我走，不可！手腕猛地被死扣，轉過眼，卻看謝琏面容急急，語調極低，且夾帶了幾分哆嗦。不准去！瞧我吃驚，他穩了穩神，冷笑了一下，毛手毛腳的，別過去驚擾了貴人。你就在這兒待着，我跟二姐夫過去看看。到最後，我依舊是沒能去成。我倒是無所謂，只要二姐陪在旁邊，也沒能去成。她有點不爽，妹夫這人是不是太過分？什麼毛手毛腳？真是。接着閒聊幾句，突然他，哎呦，相公的折扇落在這兒了，不行，我得給他拿過去。三妹，你陪我一起。我被他拽着走，有些發笑。他這分明就是找個由頭去湊湊熱鬧，還衝我瘋狂使眼色。據說皇上英姿飒爽，很是拔賤，咱們悄悄去看看。大堂裡，
謝蓮俩人正對着一個年輕男人行禮，男人站起身往外走，瞧那架勢，是打算離去。皇上这就要回了。隔着帘子看不清他的臉，只聽一道冷冰冰的男聲：“朕擅自前来，已經驚擾老太君了。”正趕上二姐動作很輕的掀開珠簾，男人的長相落入眼底，我周身猛顫，腦海中像有什麼東西當場炸裂。眼看着那人越走越遠，我猛地站起，不假思索就要直接衝過去。下一秒被二姐捂住嘴巴按了回去，她被嚇得不輕，俏臉煞白，壓低了聲音：“你瘋了！”男人轉過腦袋，只剩蓮容晃悠。謝蓮將有察覺，趕緊上前一步，遮斷他的目光，乾笑道：“估計是後宅女眷驚擾了皇上，皇上別怪。”天子收回視線，擺了擺手，攜貴妃離開。我又被數落了，壽宴上都不安分，莫不是還想攀附些什麼貴人？他竟然連皇上都敢驚擾！指責一聲連一聲，嫡母更是夾槍帶棒。有些人就是圖謀不軌，妄想攀高結貴。只有謝蓮緊皺眉，閉口不言。就在我要憋不住的當口，忽聽他一声厉喝，他猛吸一口氣，硬擠出笑，深鞠一躬：“千錯與萬錯，全歸小婿來背。”講完，沒管別人吃驚，死拽着我就走。我抬眸，嘴角扯了扯，這還是破天荒。他在人前護着我，一直走到裡屋，才停住腳步。他胸膛猛烈的起伏，眉頭深鎖，眼底藏匿不住的慌張無措。你全瞧見了？我閉上雙眸，壓制住內心的波瀾。你早就清楚，對不對？他眼裡的光暗淡下去，嗓音乾巴巴的：“穆言氏，你千萬記好，你是我的妻，是我明媒娶英惠家的正室，就算皇上也不能做强抢民妻的行径。再說了，他早已封貴妃了。”貴妃，腦子裡冒出他倆相伴離開的背影，心頭隱隱的刺痛。看我這般，他放鬆了些許。搞不好皇上早將你忘了。貴妃脾氣出身哪點不比你強？只有你還在這邊苦苦惦記。是嗎？若真這樣，世子為啥不敢放我入宮？他怔住，眼瞳輕輕瑟縮。我又朝前一步。世子，你猜，皇上為啥要封嫡姐當貴妃？貴妃殿中又為啥天天放滿了杏仁酥？閉嘴！他面容蒼白，憋屈的後退一步，嗓音好像從牙縫裡擠出來一樣：“孟言書，你是我妻子。”那夜回侯府，我便被謝蓮軟禁起來。他不准我邁門，更不准我跟外人接觸。月照窗紙，映出他面龐陰狠暗沉。你趁早斷了這份念想。他天天都會來看我，就是無言，只靜靜地待着。我的案頭放滿了杏仁酥，同樣是4盤。我叫了真味閣的師傅做的，未必比大內的味道差。他能送你的，我也能。我一塊都沒有嘗過。冬過春至，大內傳出了一件要事。天子欲重新南巡太倉，大夥都猜皇上死番是去找人的。他當年南巡碰到的老相好還在，他想親身前往把人接回京。謝臉回屋的那會兒，面色極難看，他死死地盯住我。是你幹的吧？我抿了抿嘴，沒出聲。沒錯，他不讓我出去，我總得求生，只是手段有限，只可傳遞出這些了。完全沒料到皇上會親身南下。我低眸，心裡講不準什麼感受。阿慈他多半還是想着我的吧。謝臉死攥雙拳，像是在拼命克制着什麼火氣，最後依然沒忍住，一錘砸在門框，嗓音凶惡狠厲，眼底全是憋悶怨恨。孟言書，我才是你的相公，我待你還不夠真吗？為啥你總得想着他？我抬眸，平靜地盯着他。以往，我是將你當過相公的。那天洞房花燭，紅燈晃動，我那時候想，若是他能對我好，像疼老婆那般，我未必不可放下阿慈的。畢竟我自幼缺糖，算不上啥從一而終的女子。奈何他沒有，他心底裝着旁人，他惡心我，膈應我，越發顯得阿慈世間難尋。他那身軀輕輕哆嗦，陽光被他的身軀遮擋，落下大塊的黑影。過半晌，他立穩步子，行，我隨了你。沒等我回話，他邁步走了出去。等到打簾時，他停了一下。皇上盛寵貴妃數載，你就這麼篤定他待你情如初？我這回又進了宮，謝臉言出必行，他鬆了手。晚宴中，我重新碰見了阿慈，他變了好多，不像從前那種眼底藏笑的溫和樣子，僅站在那兒，氣勢逼人，叫人退避三舍。我曾於冰天雪地遇到阿慈，他挨了重創，命懸一線，我救活了他。過後，他沉着嗓子：“姑娘，你救了我，我該如何謝你？”我撐着下巴想了半天，小時候被丟去破莊裡，無人心疼我，只有村頭收破爛的孫奶奶願幫襯我一些。她走的那陣，我痛斷肝腸，往後再無誰寵我護我了。傻姑娘，尋個相公吧，你聽話些，或許他能寵你愛你。若是實在沒轍，
那你就學着自己疼。於是我盯住虛弱的男子，認真道：“那你當我的相公吧。”男人驚呆，他走神了半晌，隨後淡淡一笑。我聽到他低啞的嗓音：“行。”我暗暗往家裡寄去一封信，毫無音訊。我有點難過，但是不打緊。孫奶奶講得很對，相公確實會寵着我，咱倆像普通兩口子那般。他捕獵，我縫衣，十分開心。直至那天他進山打獵，遭遇不測，摔下身骨。我趕過去時，僅尋見他撕裂的布上，還有我給他扎發用的殘留的布袋。儘管不懂他為啥活命，還做了天子，我終歸是開心的。他的後宮並不滿，除開貴妃，只剩幾個舊府裡的故人。宴席過半，他揮了揮手，退下所有後妃，只身邁步離開。我琢磨下，也偷偷摸出了大殿，心底慌亂不平。我不敢離得太近，哪知沒幾步便迷了路，丟了他們的行跡。皇家園林大，我毫無頭緒地轉着。太后大壽，多半奴僕全在那邊。後花園也沒瞧見幾個人。恰逢我手足無措的當口，聽見石頭後一個啜泣的女音：“該咋辦啊，謝哥哥？他是不是已經尋着了那個丫頭？”我全身一抖，乃貴妃。這些天來，她老是失魂落魄的，大夥兒全曉得我這名貴妃得寵。然而呢，我又並非是瞎子，她老是死盯着我，卻不想碰我，天天賜給我些我挺反感的物件，特別是杏仁酥，我眼下瞧見作嘔。倘若等她歸來，宮內哪邊還能有我的地盤？看謝臉沒吭聲，他猛吸一口氣，壓低了嗓門，死死拽住他的袖管，表情略顯發狂。謝哥哥，你去幫我！謝臉嚇壞，猛然倒退半步。你瘋了！貴妃哭得涕泗橫流，憋屈道：“我能咋個辦？皇上他心裡壓根沒裝我，我絕對要找一座大靠山。”謝臉臉龐一陣紅一陣白，抹平袖口，一字一句講：“貴妃娘娘請自愛。”講完頭也不回地朝石頭後走，我嚇了一跳。你怎麼待在這兒？聽見聲響的貴妃匆忙跑回來，瞧見我，她面孔慘白，急推謝臉胳膊：“他全看見咱們，咋辦啊？他會不會通報皇上？你快些想辦法，我絕不准讓皇上知曉的。”謝臉蹙眉，不留痕跡地躲開他的手。他不敢的。你咋個能確信？我懶得聽他們瞎扯，邁步便走。貴妃回過神來那會兒，我已6遠。站住！你不准走！沒走2步，就聽啊的一聲慘呼，貴妃被碎石絆倒，狠狠地摔了一跤，腦門磕破，暈死過去。我剎住腳，扭頭望了過去。恰在此時，一堆人馬急急忙忙地衝了過來，帶頭的男子步伐急促，正是天子。他飛速衝至貴妃身側，瞧見他不省人事。這是咋個情況？叫太醫！貴妃身旁的丫鬟嚇傻了，趴在地上抬手點着我。是他推倒娘娘！天子眼眶猩紅，頭也不抬，怒喝道：“拖下去，重罰！皇上，不行！”乃謝臉，他滿臉心焦，正想衝上前，我緩緩抬手，望着這個滿心滿眼全是貴妃的男子。曾經我的阿慈也是大周朝的天子，早就聽說皇上對貴妃情比金堅，眼下倒是頭一回親眼見證。他如今已不是我一個人的阿慈了，不懂是記恨亦或憋屈，於心底交織發酵。我猛然感覺倦了，好像這很長時間的硬撐全是個笑話。面對來拽我胳膊的官兵，我沒有抗拒，閉上雙眼，一字一頓講：“謝皇上。”皇帝的身形猛地滯住，下一秒他猛然站起身，盯住我，嗓音發抖：“你抬起臉來！”我慢慢抬眸，他眼頭猛烈放大，眼中波濤洶湧，像有千言萬語。停了半天，他慢步挪過來，探手想摸我臉龐，語調極輕：“舒兒。”乾清宮靜寂無聲，阿慈捧着我的腳踝，輕手輕腳地幫我塗藥。我震了2下，沒掙脫開，反被他狠狠瞪一眼。我是不是囑咐過你，吃疼要講出來，別總一個人死扛？在碎石後掛彩的不光貴妃，還有扭了腳的我。我咬了咬唇，沒答話。他的確講過這種話。我在農莊裡那會兒，沒爹疼沒娘愛，苦了痛了就自己死死憋着。過後碰見阿慈，他清楚後極心酸，這麼叮囑過我。過門後，我確實被嬌寵了一小陣。過後阿慈掉下牙，我又變回了原本的苦樣子。我垂手盯住他專注的神情，心底五味雜陳。黃總管偷偷靠過來，低聲開口：“皇上，謝世子仍在大殿外跪着。”阿慈黑着臉：“讓他跪着就行。”講完盯向我，眼神隱隱帶有幾絲內疚。“對不住，我那會兒當真以你遇害，瞧見你嫡姐與你相久，沒料到會逼你嫁給他。舒兒，你回來行不行？”我低垂眉眼，沒出聲。不懂為何，總感覺有些事不復從前了。往後的幾天，我全待在這養傷。阿慈每天退朝，總會來看我。大夥都傳皇上要在乾清宮藏個來歷不明的嬌娘。謝臉在門外接連跪了3天，第4天，
他總算撐着爬起。偏殿外細雨不断，他没打纸伞，盯着我，表情复杂。舒儿，我若耗尽家底跟皇上求个恩赐接你回府，你可肯答应吗？我晃了晃头，他眼底的光芒暗淡下去，惨痛一笑。我早料到，纵使他后宫妃嬪成群，纵使我单守着你一个，你偏要选他。临走前，他死死盯了我一眼，像打算刻进心里。对不住，假若时光能倒流，我绝对好好善待你。我张了张嘴，却没能出声音。晚间吃過飯，阿慈塞給我了一個信封，讓我拆開。我呆了一瞬，是放棄書。阿慈眨了眨眼，樂道：“朕早料到他會退讓。舒兒，你解脫了，眼下總能答應朕入宮了吧？朕賜你中宮之位怎樣？”我撞見了貴妃，打從那天掛彩後，乃是我頭一回遇見她。她蒼老了許多，不像往日那般雍容華麗，盯我的眼神裡裝滿了警惕。居然是你！皇上日思夜想的姑娘，居然是你！早料到，當初就不該放你回京城。我盯着她，緩緩出聲：“很久沒見，娘娘依然這麼惹人嫌。你猜，我既然跟謝世子分開，倘若我求皇上將你送回謝家，皇上會同意嗎？”她呆住，臉龐立馬慘白，嗓音簡直從牙縫裡擠出來：“你敢！”就這一句，她不敢再來惹我。想必她是明白皇上對我的用心的，但她壓根不知曉，她猜錯了。阿慈根本沒答應。那天她講要賜我中宮之位，我就問了她：“我同謝世子早就和離，若是我講把貴妃轟出深宮，送回謝家，皇上覺得咋樣？”她沉默了好半晌，回我道：“舒兒，貴妃並沒過錯。”一句並沒過錯，我便明了她的盤算。小雨沒停，砸在屋檐，連成珠串。我披衣端坐，瞧着窗外一樹桃花，心裡是罕有的安寧。深夜，阿慈來找我，她坐於我對面，單隻手搭在條案上，眼神深沉，仿佛做出了什麼決斷。舒兒，我想透了，我依着你尋個由頭把貴妃趕走。講完叮囑我，黑瞳藏着期盼。這般，你總能答應做我的皇後了吧？我笑了，簡直笑出了眼淚。過好半天，我收住笑，站起身，高高在上的俯視他。我不答應。為啥呀？脫口而出的逼問，我的語調極平淡。阿慈，當初你詐死返京，過後有來尋過我嗎？尋過的，沒尋見。過後我當真以為你摔死了。是嗎？舒兒，你這話什麼意思？你不肯信我，這是在恨我嗎？我嘴角扯了下，淡淡一笑。你瞧，你這就認賬了吧？你從沒跟我提過詐死這事，你也從來沒尋過我。你打小就知道我是誰，你更清楚我嫁給了謝林，由始至終全是你蓄謀已久。我講的對吧？他再憋不住，踉蹌着後退一步，嘴皮哆嗦，講不出半個字。你是怎麼知曉的？我抬眸盯他，嗓音壓得極低。我曾經歷了一場很長的夢，同阿慈相認，並察覺他乃當今聖上的那幾天，我大病一場，高燒發昏時，我陷入一段好似親身經歷過的夢境。夢中救阿慈的乃狄姐，他未瞧清他的臉。歸京後，他來尋人，找到了打小在鄉下的我。那時狄姐早已下嫁給謝璉，孟家未能攀附聖上，逼我偷梁換柱，頂替了狄姐。夢裡的周景慈對我極好，集萬千寵愛於一身，力排眾議，立我為後，曾未有誰能待我這般的好。極可惜，狄姐日子並不好，她跟謝璉一月一大鬧，3天一小吵，氣垮了身子。臨終之時，她冒着孟府的欺君大罪，將實情抖了出來，滿眼怨毒地指着我：“是你！你搶了我中宮的位子！”那一宿，周景慈於他靈前守了一整夜。我以為他會怨我、恨我，然而他沒有，他對我仍一如既往，只是比以往更沉默些。熬到他駕崩那日，太醫稱他憂心過重，愧疚難平，我才明白，他心底始終惦着夢中真正救下他的狄姐。在夢的尾聲，我碰上了一個老婦人，我極度思念周景慈。我尋思，若現實中救下他的是我就好了，如此他便會全心全意地疼我，不會憂思太重，悔疚難消，陪我長命百歲。老婦嘆着氣答應了。離去前，他又問我：“那若是在現世裡，即便你救了他，他仍然不要你呢？”我晃頭：“哪可能呢？他那麼的愛我，連認錯了新奸寵都捨不得跟我講一句狠話。未曾料高熱退下，幻夢初醒，一語成讖。感情我渴望的圓滿，是得付出代價的。他果真不要我了。即便這一回現世裡搭救他的人是我，他那回遭劫重婚，居然也同我一樣。
在腦海裡獲取了那段關於夢境裡另一重人生的回憶。他記下了夢裡虧欠的嫡姐，他接他入宮，賞他貴妃之位，還默認我改嫁給謝璉。這種種執念，我翻來覆去想過無數回。過後他講要立我當皇後那日，我總算看透了，明悟了。他獲取了那段回憶，搞混了幻夢與真實。只是，他明明能夠這般絕情，為何又會反悔了呢？周景慈不願放我走，他一次接一次地向我辯解，絲毫不要體面。舒兒，我錯了，我早就錯了，我不該誆你。是我被那場逼真的幻夢迷亂心竅，我欲補償你嫡姐才這般。過後我才明白，我渴求的並非她。我盯着她，心底眼底全是你，全是你偏愛的一切。我想送她你心仪的物件，就像你还留在我身邊。我神情麻木，冷冰地凝视他。我搞不懂，夢中那麼好的人，為何在現實中連人都沒法算了？他一記荒唐的決斷，毀了2個女人的一生。姑母見我軟的不接，他打算來硬的。我被禁足在乾清宮，他設局讓貴妃詐死脫身，遣送出了宮。他攥緊我手掌。你瞧，眼下所有的撥亂反正，又返回夢中那般了。咱们还同从前那樣，不行嗎？舒兒，你是朕的中宫，夢中事，現實裡必須是。沒錯，他早已昭告天下，欲立我為後，全天下皆知曉。他將謝世子和離的棄婦接入了宮，朝堂裡有老臣死諫，他絕不留情。冷冰冰的一句，那便摘去無傷。那臣被拖出大殿流放，眾臣畏懼他的雷霆手腕，再沒敢吭聲。相比夢中那位溫和的帝王，他仿佛變成了一個我完完全全生疏的人。恰逢我不知怎樣是好的光景，宮外傳來戰報，謝璉謀反，他協助信王結交重臣，舉起清君側的旗幟起兵。周景慈摟着我，下頜靠在我額頭，似笑非笑。舒兒，你猜他會贏嗎？我默不作聲，但我明白不行的。他親了親我的頭，低聲道：我砍他的腦袋贈你。我全身一震，我猜他多半是被心魔逼瘋了。不出所料，信王輸了。周景慈乃绝代霸主，哪可能敗？謝璉遭活捉，穿過刀光劍影，他同我遠遠對視。他講：自打認出畫中人是聖上那瞬間起，我便開始密謀了。我明白終究有一天會失去你，但那也得你心甘情願才行。他停了停，眉眼哀傷。我提過，肯耗光家底打賭接你回府，但我終究輸了，很抱歉。周景慈的利刃架在他喉結旁，毫不在意的笑，淚滴立馬遮蔽了我的眼。緊接着，我抽出近前衛兵的刀，架在自己脖頸旁，一字一頓講：撒開他。周景慈的笑臉猛然消散，他微微眯起眼，像是要看透我。舒兒，你莫非真愛上了他？哪怕自身赴死也得保下他。他飆高的嗓門暗暗藏着威逼，我毫畏懼，死盯他眸子，重申：撒開他。他到底仍舊未斬謝璉，反倒把人押進了大牢。我終究當了周景慈的皇後。是在3個月後，大典操辦得極順利。那一晚，他摟住我，滿心歡喜的嘆息：眼下這個，就算死在你的手裡，我也認命。我全身發僵，他看穿了。你那點絕情的心思，哪能騙得過我呢？舒兒，我講過，凡是你偏愛的，我定會去辦，即便要我去死。別當這情話唯有那謝身能講。我閉上雙眼，心底五味雜陳。我幫周景慈敷藥時，手法非常敷衍。我明白他傷及心脈，最怕憂思，就誠心天天冷着他，瞧着他日復一日在懊悔跟煎熬裡熬乾心血。我早說讓你當皇後沒錯吧？他慘笑着咳出血來。即便你清楚怎樣助我的心，我猜他多半真的瘋了。周景慈咽氣那天，半空飄起雪，他死抓我的手不撒開。我明白什麼臣能用，四皇子是個好苗子，你能夠扶他上位。還有謝璉，你將他發配到邊疆去，別准回來。當年2月，周帝駕崩，我推了四皇子登基稱帝，垂簾聽政。3月，春暖花開，我只身登上城樓，遠遠望見一位老婦拄着拐棍，步履蹣跚地走着。我臉眸猛然憶起高熱夢境中老嫗問我的話：那若是在現世裡，即便你救了他，他仍然不要你呢？我晃頭，他講若是呢？說是他真負了你，那會滿腹期盼，全腦子皆是美滿，念着朝思暮想的那個人，也講不出多狠毒的話。那就叫他同這場夢中一般。再次一語成讖，唯有這一回，他竟比夢中死得更早一些。太后娘娘，您咋的了？宮人瞧我紋絲不動，心急地問我：沒事，回宮吧。
5年後，小皇帝已能獨立批閱大半奏章。他是個仁厚溫和的孩子，懂得體恤百姓。眉宇間沒有周景慈當年那種偏執的戾氣。我教導他治國之道，也教他不可因一己私欲而令生靈塗炭。他聽得懂，也做得很好。今日邊疆送來了加急的捷報，折子是谢脸递上来的，字迹板正挺拔，公事公办的，匯報着北境的安寧與護世的繁榮。通篇未提半句私情，聽聞他在苦寒之地立下了赫赫戰功，還將每年的俸祿拿出來，收留了許多流離失所的戰爭孤兒，建了學堂。那個曾經自視甚高，又與小情小愛的世子爺，終於在塞外的風沙中洗去了執念，找到了天地間更寬廣的所在。我提筆，心平氣和地在折子上批了紅，寫下歲務豐城，將軍辛苦8個字。又是1年3月，春暖花開，我褪去繁雜的太后朝服，換了一身素淨的常服，獨自走上城樓。城門之下，長街上熙熙攘攘，叫賣聲此起彼伏，孩童們舉着紙鳶在風中奔跑。大周的江山生機盎然，微風拂過我的鬢髮，我望着眼前繁華的人間，突然便釋懷了。我想起了多年前在鄉野的莊子上，孫婆婆臨終前沒能說完的那半句話：傻姑娘，尋個相公吧，你聽話些，或許他能寵你愛你。若是實在沒轍，那你就學着自己疼自己。當年那個瑟縮在風雪裡，只知道向外討要溫暖，奢求一個好夫君來救贖自己的孟言書，終於在跌宕起伏的歲月裡徹底長大了。我終於明白，安全感和體面從來不是靠做別人的白月光或朱砂痣得來的。我不必再仰仗任何人的偏愛，也不必再為誰的執念與悔恨買單。我是大周的太後，更是孟言書自己。前塵往事，大夢一場。如今夢醒了，大周的天也徹底亮了。